观众朋友，大家早早，欢迎收看今日5月24公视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洪敏珍。咱先来关心国内的疫情。咱台湾即阵已经超过40天，拢无出现本土个案，会使讲是已经过了3个病毒的潜伏期。但即马咱的确诊人数维持伫咧441例。昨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是落南去垦丁设夜市啊，向民众展示讲疫情转好了后，咱新的生活要安怎防范。当指挥官陈时中是搁穿灰色子，搁穿木屐去食沙西米，希望互垦丁的观光经济会使搁再兴。我台湾，我台湾，换灰写字甲运动裤，还有点头上的目镜，互指挥官陈时中现场通好换。指挥中心一家人头一届带大家去垦丁拼观光，希望会当甲清明连假红来做旅游景市区的垦丁，甲人丁搁有一寡转来。垦丁人正多的时候，我们发了一个细胞简讯哈，海南拢，清明节的时候台拢照料了哈，但真歹势，所以哈，从国境之南我们要开始来振兴旅游，好，从垦丁开始。我们特别谢谢这个国家队的队长陈时中部长带领我们防疫5月天呢，来到国境之南。那么上半场守住了之后，接下来的下半场就是防疫新生活。行到倒位人就客甲吵，但是中央搁伫咧单位食沙西米，推广防疫新生活。考虑到民众的权益，甲国内检验的能量，指挥中心嘛会豆豆放令，民众若有紧急的情形，也是做工课、出国读册等等的需求，会当到指定的病院诊所自费检验，而且摕到证明的文件。我们规定的大概都是大项啦。那如果说国人有一些其他的状况的话，那可以跟这个外交部这边联系之后，那请他这个开相关的这个就是证明的话，那就可以到我们有18家的这个自费医院来做采检。推广防疫旅游，除了伫咧垦丁拍走，嘛一路为北往南，搭高铁搬客运搁到屏东。但是中表示，只要依持社交距离，莫伤客，伊并无反对高铁开放自由坐。记者综合报道。天气报你知，咱做伙来关心天气。今日方面是向南边山叮当，中部以北的天气会变较稳定，正做是济云的好天气。咱做伙来看云图。今仔日5-3号的方面会行起百树海峡，伫咧南部宜兰、花莲、台东会有机会出现低阵雨。毋过伫咧中部以北天气会变较稳定。毋过过到这各地的山区也是有机会会出现西北风，但有一寡所在会落大雨。明仔水气会变较少，北部的高温会转来到30度左右，但伫咧中南部的高温也有机会来到31度才悬。提醒民众爱等到后礼拜一，方面会搁再转来咱台湾附近拍雨，等到迄个时阵就有机会搁再上大雨。气象局预告，下礼拜一开始，锋面搁接近台湾，各地搁有天气变化，可能一直继续到礼拜3以后。锋面快速通过，所以礼拜2、礼拜3全台湾都会有点雨势，但是应该不会那么的大。那到了礼拜4、礼拜5呢，雨季会稍微缓和，有机会会转到这种典型夏季的天气。礼拜一全台湾拢有机会短暂好天，北部以北地区有机会看到日头，暗过中昼过后，依然可能有西北风。若是出门，就要注意上新的天气预报。记者综合报道。但这段5-3号的方面，造成中南部有真侪所在拢传出灾情。南投的一月潭有游客无细里怎跋落水，过了21点钟，搜救人员总算是找到尸体啊。不过台中的国关、台北线规片的山坡地，因为未堪得大风大雨，全规个崩落。昨透早已经恢复交通，但伫咧高雄甲屏东也有一寡所在，因为土石落落来，车路无法度过。即阵经过整理，南马溪的这个台29线和南环公路昨已经会过路啊。不过伫咧南环公路这天池路段，可能会直透封路，一直到后礼拜一为止。经过一暝，南兴公路台东立园路段的大体道路，搭一凹真大凹，要半站楼遐尔深，加在迄当阵无车经过，因为22暗时了后，南部山区佫开始落大雨。咱若高雄这边，南兴公路天池段已经先封起来，那马下会当出去的车路，嘛伫迄天半暝先以风线封起来。天才拍曝光，就看到落伫咧车路的石头，影响到交通。晚上就是有一些落石的发生啊。
所幸我们昨天有先预警性封闭。那在早上的时候，大概天一亮5、6点的时候，我们就开始进行一些道路落实的一个清除的一个工作了。南平烈风路段，敢若嘛，下会当出去的车路，拢伫咧23修理好。不过南平天地封起来的路段，为着确保民众的安全，按算2、5才会开放。不知道水那么深，然后开进来就过路啊，嘛是爱冻条的，像讲啊，该清的就该冻条的。屏东落雨的情形，23早起已经转好。原本封起来山区的车路，过道了后已经解除。敢若南二股拿边交流道下骹的第17线省道，还阁浸伫咧水底。公路单位已经伫咧积水的路段头前，放代替道路的告示，按算阁一天水才会退。怪手顶顶大型的机具继续伫咧乌，连续几啊天的大水雨，中部嘛传出灾情。台中国关台北线发生路边山坪崩塌的情形，23早起已经修理好，车会当行。咱若南投日月潭22传出游客可能因为大雨涂骹骨骨，无细而跋落水。我们有尝试进行潜水，但因为能见度太差，所以说我们的潜水是没有办法进行下潜哦。那昨天一整个晚上大约4个小时，以鱼探机跟水压摄影机搜救，都没有发现相关的证据。警方甲消防人员超找至1点钟，拜六下晡2点外，找到这个游客的遗体。警方会阁进一步调查伊死亡的原因。记者综合报道。即阵武汉肺炎的全世界疫情，咱即马已经超过528万人确诊啦，全世界死亡的人数超过34万。咱做伙来看上新的统计。即阵伫咧中国确诊的个案有82000多例，台湾昨无增加个案，即阵维持伫咧441例。香港有1065例，日本有16000多例。伫咧南韩超过11000例，但伫咧美国即阵已经超过166万例啊！伫咧俄罗斯超过33万例，巴西也是超过33万例，欧洲的西班牙超过28万例，伫咧英国超过25万例，但即阵伫咧意大利超过22万9000例。所来，咱来看中国。即阵中国人民代表大会，也有中国人民政治协商会议的全国委员会当伫咧进行。但中国嘅官方即阵是公告疫情上界新的数据，讲伫咧5月22日，本土个案经过带病入境的患者，或者是讲死亡的病例，一个拢无出现，会使讲是疫情爆发较大，头摆出现好消息。中国也发表全世界头一个新型冠状病毒疫苗的人体临床试验结果，讲这试验的结果非常的正面。不过有美国的专家就讲，这份报告因的态度是正保留。中国两会正在进行，这个时阵疫情也拄好出现好消息。中国国家卫健委宣布，2日统计全国本土境外移入拢无新确诊病例，也无死亡病例，是1月20日疫情爆发以来头一摆出现。31个省、自治区、直辖市和新疆生产建设兵团报告无新增确诊病例，无新增死亡病例。虽然无新增确诊，不过也是有疑似病例，而且比独立计算的无症状感染者也是新增28例，显示疫情风险犹原存在。不过中国官方讲，疫情累落来，国家伫疫苗研发处理超前进展。医学期间此个针2日暗刊出全球头一个新冠病毒疫苗第1期人体临床试验的研究论文，都是由中国军事科学院的研究团队发表。2期的新冠肺炎的推动，或者是成熟的新冠疫苗，2期的518个志愿者已经接种完毕了，现在处于观察期。负责这项研究的单位表示，这是一个里程碑。研究论文也指出，头一个1期临床试验新冠病毒疫苗的是安全而且耐受性良好。试验是伫108名健康大人中进行的开放标签试验，全数的人拢产生免疫反应，而且大多数报告的不良反应、发烧、头痛等拢属于轻度还是中度，并且伫治疗后的28天内无出现严重不良反应。现在目前身体状况一切良好，然后目前身体状况非常好，没有任何的目前身体状况非常好，武汉加油！虽然中国对临床试验结果真正面，不过美国医学专家却持怀疑的态度，佮较建议放弃研发，讲一寡副作用显示危险无安全等警告信息，相信其他疫苗表现颠倒会较好。美国贝勒银行院专家霍特兹是讲，对这份报告一点仔拢无兴趣，不过研究人员也是会当继续研发。记者综合报道。今日报纸拢看什么大代志？咱带乡亲，咱做伙来去现报纸。咱先来看联合报。
国内疫情缓和，交通部所来买煞进行国内旅游3个阶段。打下民众上届有关系，就是第2部分安心旅游。那总共乡亲规团要出去佚佗，每一个人逐工上最会使补助700，离岛地区会使有1200块的补助，逐团上最会使领7万。打伫咧自由行这部分，每一个房间补助1000。全台湾24间观光游乐园区是互民众会使免费入去内底佚佗1摆。打观光巴士这部分，2个人做一阵坐车，有1个人会使3米数。再来是自由时报。中国人民代表大会伫咧5月2日宣布要杀香港版本的国家安全法了后，美国的商务部就伫咧同一天，以协助北京监控新疆维吾尔族和中国解放军有关系这个旅游，加入33间中国的企业也有机构列入去出口管制的名单内底。也就是讲，这份名单是美国商务部认定对国家有威胁，会去影响到美国外交政策的。那准讲有美国的公司含正去互点名做记号的企业有生理上的往来，就去互开发，或者是爱去自家食免钱饭。再来是《苹果日报》。中国制定香港版本的国安法，引发香港人真不满。有的人是指责袂调，就行路抗议游行，要向全世界表达香港想要自治的决心。再来，伫咧咱台湾疫情因为缓和啊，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同意文化部所提出的要开放文化场馆艺文活动才会办理原则。艺文单位只要照起工、放体温，且民众挂嘴暗、人为坐，而且掌握室内场所人莫坐超过1半，就会使办活动。但国家交响乐团也伫咧今仔日踮国家音乐厅的音乐会，成教部开放予观众入场。叶雅甲潘小娇发表新册，向阳顺大川、林文琪、廖菊辉这有名作家拢来，为咗艺文界好朋友，伫昨日暗晡劳动司新任文化部长李永德也来啊，无大咖啡厅，客家满笑嗨嗨。原住民作家有一个我的朋友也给我拒绝了，田雅各啊，他说小霞来部落跟我喝酒啊，吃饭我请你就不要拍照，他是说他已经退出文学。用镜头记录台湾土地甲文化，潘小娇即摆摄影册《台湾作家100年》，记录台湾130位台湾作家。计划进行到即马，前辈作家林良、客家大脑张调整拢过身啊。毋过纳入政治受难者作家甲原住民作家，弥补历史的缺陷。受到政治折磨进监狱的这些作家。他们在文学史上是看不到的，但是其实他们非常重要。文化部长李永德表示，协会潘小娇一个人孤单为台湾文化打拼，家己上任进前受邀请特别来致意。这任文化部3港指挥中心已经同意文化场馆艺文活动开放办理原则，也就是国家交响乐团伫国家音乐厅的音乐会，都要先予观众入场。预约大概500多人那么到现场去等于说试办了，那么也看情况，就是大家是不是对于所谓的间隔座还有整个动线的安排还有这个包括量体温是不是可以做一个演练啊？李永德希望上近2礼拜艺文表演能恢复正常。对台北市文化局认为，24演出免费送票有寡无适当，不过强调时间上伤过赶，无法做到徛名座，才会邀请会员生气，了后演出拢会卖票。记者综合报道。但即阵台铁局针对台北车头的大厅，是毋是要等到疫情过，继续保持讲无要开放予民众伫咧大厅坐，伫咧大厅集会，引发侪人不满。怎有人是老人去甲台北车头的大厅坐好满来表达抗议？有民众就认为讲，台北车头的大厅其实是公共空间，无使限制人讲袂使伫遮坐。台铁就表示会赶紧收集各界意见，评估了后会搁再提出方案。台北车站大厅内底有人坐伫涂骹食物件，有人咧跳舞。23中昼，台北车站大厅组织300多人，有网友发起坐步台北车站，为的就是抗议台铁想要伫疫情缓和了后，规划调向永远禁止民众伫台北车站大厅内底坐涂骹群组者活动。只看到台铁站务人员也宣传牌伫人群当中来回，提醒大家保持社交距离。这本来就是大家的空间，本来就是开放的空间，变相是在歧视什么？是歧视这些没有能力到楼上消费200块、300块套餐的人。
涂骹大型看板强调台北车站是公共空间，该体限制群聚在涂骹有变相歧视平常时聚集伫车站的机工族势族群的疑虑。有机工表示，一个月只有一天休困，台北车站是少数延期的所在，真烦恼车站大厅下摆不会开放。有，我有听到了，不可以玩在这里，不可以休息在这里，我也知道。那你会担心吗？有，我有担心了。哪里我不知道，我知道一个位就到在这里就好了。用新疆者坐电动轮椅响应，强调室内空间不应该全部退让给商业空间。不过要车站旅客认为，这大厅无介好看。对所有人开放的空间，才会是对弱势者最好的社会支持网。不要这样做着，因为就有碍观瞻吧，尤其是这台北车站，然后就是首都的车站，会尽快来邀集各相关单位来做讨论。代替强调，即卖因为风险大厅暂停群聚坐涂骹，强调台北车站是交通重要所在，考虑旅客服务，车站大厅如何使用是重要公众议题，会汇集各界意见，检讨了后提出方案。记者综合报道。电影放上头，咱家镜头转去新竹。伫咧新竹县峨眉乡的峨眉湖，也就是大埔水库。逐年3月到5月，这湖顶头就会生真侪布地莲，看起来就那亲像是大草埔。不过这一定严重影响到水质，也互动物也有食物的生态受到真严重的迫害。最近乡公所是赶紧派人来清掉这的布地莲，不过因为这布地莲伤过头济啊，工作人员是安怎护拢护袂哩。看过去一大片青片片，互人叫是到大草埔。其实这是新竹县观光景点峨眉湖。最近因为布地莲生态真紧，规个水面用要砍甲满，直接影响到当地生态问题。峨眉湖的布袋莲呢，常年呢都是在3月到4月的时候呢，它的成长的速度呢，尤其是特别的快，那造成说湖面呢。布袋莲呢衍生的面积呢越来越大，这个布袋莲盖上去之后，整个就改变了。那在水下呢，它的含氧就是水体下的含氧的交换呢也会降低也会降低，所以水底下可能会变成这种缺氧的一个状态。那这个时候对整个水体来讲，它的影响就会非常的大。峨眉湖面积差不多137公顷，每年编列预算也只能予差不多100栋的布地莲。乡长希望中央引导3工协助布地莲的清理工作。相对的，如果布袋莲不好好处理的话，相对往后的观光的发展的推动也是造成很大的困扰。那希望有关单位呢重视这个问题，多一些经费来整治这个布袋莲。因为这布地莲数量太过多，除了影响生态，也会直接影响观光船的运作。乡公所希望赶紧清除布地莲，或者能恢复过去美丽景色。记者综合报道。新竹看完，咱即阵来去关心花莲的消息。根据花莲县警察局交通队的资料显示，今年1月份到4月份车祸的案件加要2成。为着降低意外发生，对5月25开始，当地会实施1礼拜一个专案的交通大执法。头一个要抓的，就是乡亲的乌多摆，若是无分2段倒越，得去罚款。骑机车过十字路口，拄到沙石车，差一点啊弄着。好在在只有跋倒无被扛伫车底，详细甲看，伊还阁挨着一个圆影，互人替伊流清汗。另外，倒边这台机车无2段小倒弯，被对向的车弄着。花莲民众对机车2段小倒弯规定看法其实真无共。一贯系的2段式左转吗？还是直接转？2段式啊。直接左转的会不会觉得蛮危险的？有，蛮危险的。法律有规定的，带转区的话，我一定会去带转。对，但是我觉得并不是说每一个路口都需要带转，因为可能会降低交通的效率。根据花莲县警局交通队的统计，今年1到5月拢总发生3980件车祸，14人死亡，2716人受伤，甲去年同期比增加437件，平均加出2成。所以从5月25开始执行交通大执法。根据我们的统计，在路段的违规回转，还有机车的未规定2段式左转，还有酒驾，还有超速、闯红灯这几项的严重违规，是占的比例是最高。
另外，轿车双线违规回转情形也真多，过来就是临时飞车甲超速车祸也未少。花莲环境局表示，将采用1周1重点方式2月开始，先废机车无以2大小道外加强处理，请花莲民众注意。记者综合报道。国际上要紧，即阵咱来关心非洲。非洲的疫情即阵继续伫咧压。第一大城拉各斯，有民众因为封城，即阵无钱通好买食食来食。啊那南非有民众因为抗议讲海报拢向怪怪起来，违反封城的禁令，全去封掠起来。因为新冠病毒疫情伫咧非洲继续传，所以自第一线医疗工作人员到想要放松限制民众。一天来当过一天算一天。伫塞内加尔首都打卡，徛伫咧第一线对抗病毒的基金护士马内讲，帮助别人是伊的责任。We have no choice from the moment you choose to be a nurse to practice this profession. I think it's a source of pride to be a nurse, to be able to help people, to help them recover their health. 奈及利亚北边的城市卡诺，当局一开始讲。因为不明原因死亡的人数突然间增加真多，要调查小组才讲，这寡死者真有可能是因为新冠病毒死亡。送葬人员讲，因即马一天差不多带30个人，比往年加出1倍。We have never experienced so many deaths over such a long period. The surge in burials wouldn't last more than 10 days, but this time the deaths have carried on for more than a month. 伫奈及利亚西南边非洲第一大城拉各斯，封城5礼拜了，民众会当回去上班，心情小可较好。The government said we should close by 3 p.m. So I'm happy that we are out today. 另外，南非也开始放零封城措施，有一寡店，亲像修车厂甲五金行，会当开始营业，不过也是遵守严格防疫规定。All staff that comes in, all staff that goes out of the store regularly. Every hour we have got a sanitizer that they need to sanitize themselves. 另外，伫北非国家摩洛哥是用科技对抗病毒，因扩编无人机的数量伫咧空中监控，做禁令宣导加喷消毒水。记者综合报道。再来，咱来看美国，伫咧纽约市3月底封城了后，这犯罪案件是对咧增加，因为无寄出来的警察会使来处理治安的问题。有民间的团体就来做一个叫做守护天使的团队，就是想要来看顾每一角色的人。除了逐工伫咧街路巡逻看头看尾以外，也来看顾一寡有路无找的人。这也真做是纽约另外一种安定的力量。穿着红色军外套，戴着红色的帽仔，看起来是真显头。这是守护天使成员标准的造型。因摕着装有消毒纸巾，甲带着食物件落啊，到了纽约地铁站，经过一节搁一节车厢，提供予困伫车厢但是无任何防护装备的游民上基本的帮助。We're overly attentive now because, you know, there's just so many people out here that are homeless, and we want to make sure they're taken care of. 守护天使团队因逐工拢会到地铁站大厅，摕着酒精、纸巾甲一寡食物件去关心无厝通转去的遮游民。伫疫情拖过时间，互因感觉讲即个城市嘛是有宁静味。Yeah, well, we want to make sure nobody gets it. Thank you. Yours, excellent. We feed them. We give them, you know, sanitary wipes so they could wipe their hands. We try and make their life at least a little bit more comfortable. 美国疫情严重，守护天使团队嘛发挥了因的功能，有点甲着贼头，因会主动去关心，也佫有帮助老大人过大路，这代志因拢会来做。Screw the politicians. Nobody can depend on them. They are scaring the living daylights out of people, and we're showing them not only should you fear not, because the angels fear not, but look, we're touching the homeless, we're giving them food, we're breathing their air that they exhale, we're inhaling. 守护队如今已经行过了41天，伫疫情短期当中，佫无法度转好的情况之下，这支红衫守护队将继续伫纽约这座大城市扮演着另外一种安定的力量。记者综合报道。新闻尾今日尾声，咱关心天气。今日方面会向南边山震动，中部以北的天气会变较稳定，正做是济云的好天气。咱做伙带乡亲来看各地详细的气象资料。北
部上低23度，上悬29度。中部上低24度，上悬31度。南部上低24度，上悬32度。东部上低23度，上悬29度。一个金马平湖上低21度，上悬29度。感谢乡亲收看今日的早起新闻，我是敏珍，明仔同这个时间咱再会。一开始你啥物拢唔知嘛，啥物拢唔捌。啊，我嘛是设计新的船啊，啊，搁有找新的人，这拢是要磨合的。咱咧卖船啊的时阵，就豆豆啊，一步一步，一张单安尼接，啊，接到即马较有即马的成绩。台湾是即个最好的国家啦，因为四面拢是海嘛，咱一定要有家己的品牌。因为礼拜一到拜四暗时9点至10点，公司台语台台湾新眼界准时开讲。大家讲一句台语有意思。大家一句的大人囡仔大家好，我是欢喜快乐无烦恼的蠓仔哥哥。咱今仔日要来介绍的就是佚佗米。佚佗米汉字写作佚佗米，罗马字写作吃一佚，喝而佗，么一米。佚第4条，佗第5条，米第8条，嘛有人讲是佚佗米。囡仔耍的佚佗米真侪款，室外的佚佗米有放风吹、踢弹弓仔、打敲、拍干乐、捡风雷、捧竹田烟、抱裤仔等等。有的佚佗米敢若看名真正唔知影是啥，像干乐，伊是一种形像大粒田螺。在耍的时，爱用锁啊绑好严，才大力甲拍出去的囡仔耍。风雷是一种拄开始咧耍的时阵，声音亲像蠓仔飞咧汪汪叫，后来会愈来愈大声，像单雷声安尼的佚佗米。捧竹田烟是一种外形像田烟，不过是用竹仔做的佚佗米，是艋舺哆啦 A 梦内面看会到的道具。嘛是古早时代定定会看到的囡仔耍，阁有抱裤仔，是一种定定伫夜市会看到的佚佗米。只要摕黄裤仔，甲想买的物件套起来，就会使爽爽啊，甲奖品砸进去的游戏。啊，若是要伫室内耍，嘛有线仔票、蝶珠啊，也是为日本传过来的剑玉。红仔票会当用线的。嘛会当用伊的线的，就是甲红仔票贴做一拍。耍的人轮流用手拎的迄张去线，看啥人会当甲上下面迄张线出来就赢。赢的人会当甲规沓红仔票赢转去。伊的就是摕红仔票顶面印的加刀、石头纸，也是军事枪击马炮来比输赢，看一摆要输赢几张红仔票。溜。佚佗米、拍干乐、捡风雷、捧竹田烟、抱裤仔、红仔票。即摆囡仔敢若剩一项佚佗米，就是手机啊。电视机面头前的爸爸妈妈会使带囡仔做伙耍佚佗米哦。
今仔日大讲一句就讲到这，多谢观众朋友的收看，咱后摆再会。我袂晓。